是午餐，好棒啊！这没有很贵，那份24而已，可能连沙拉一起，这个才15吧。对啊，对，最热闹的大街的，因为我们刚刚一路上一直在找换汇，然后后来发现 ATM 就可以换汇，然后汇率还 OK 啦，然后后来一路找就发现也不是每家都可以换，应该说大部分都不能换汇，然后就反正也不想去国父广场，所以就来这逛啦。我的上面。对，看一下这边，其实是来这边随便走走而已。应该等一下没多久就要去搭车，算是每2个钟的一班。人因为是礼拜六，人超级多，所以因为礼拜六换回超级困难。搭车到 Saffron 不如去，那这班车25块，然后这也是工地油价，当然开2个半钟头就会到了。那我们今天就是坐 Saffron， 因为别人说这班有免费 WiFi， 但事实上看起来是没有了，所以就 whatever， 随便差不多了。是第二排第二第三个位置，所以超级的就是很好路，对，就在世纪大树的那个地方啊，所以快天黑了，就是outlet好多，刚刚有一个，现在冒出一个香卡拉，还蛮，也不能说烦扰，跟伊斯坦堡比起来是没有烦扰，车很多，蛮塞车的，天大家司机不知道录音录的听不听不到，司机每次都在轻重噔噔噔噔噔噔，然后土耳其风流进去。文化城现在是晚上8点，快9点。对啊，这边真的是一个比较小一点城市，连那个，你看这个它这个巴士站其实都小小的，然后夜车感觉至少2家有，然后明天再过来打夜车，11点半打夜车。旅馆。开车子接我们，其实这边很多旅馆就是比较好一点的旅馆，服务比较好的旅馆都会开车接。然后我们刚才经过就是新，他说这是新的繁华城的市中心，然后现在开到旧的，其实在旁边而已啦。那我们旅馆现在是订一个老屋子，在旧的这个繁华城，就是 Saffron Blue， 就是繁华城的当地的名字，就是 Saffron Blue，Saffron 就是繁华的意思。150年老，然后上来要拖鞋，然后就底下是木造的，全部木造的，就感觉不知道，可能是石头跟水泥的，他们整理过了，他不会真的住那个150年前的房子。啊，其实我也蛮好奇，大家整理多少？因为我才150年的房子，根本不会有厕所这种东西。啊，哦，那是手。This is our room. That's your room. We have so many beds. Heater is also work.